我喜欢呈现一切美好的事物，美好的风景，美好的人物，美好的世界。所以当你仔细欣赏我的画作当中，你可以看到它们的色调总是让人充满了希望，充满了愉悦，以及无限的想象。这件作品是我画的拉斯维加斯为题材的作品之一，我画那里的餐厅。在拉斯维加斯里面，所有的餐厅建筑物都非常的华丽，非常的吸引人。我想要为这些漂亮的建筑场景呢做一个记录。这件作品是拉斯维加斯的夜晚，夜晚走在拉斯维加斯呢，就好像在欣赏一件件的艺术作品一样，五光十色的光影，五光十色的霓虹灯围绕着你的四周，让整个夜空显得不再那样的黑暗，反而更是光彩夺目。下次再见。